第十八题，小雅准备了甲乙丙三根试管，试管内均装有无色的水溶液，其内容物如右图所示。已知水溶液酸碱性对紫甘蓝菜汁的颜色变化如右表所示，取紫甘蓝菜汁分别滴入甲乙丙后，各试管溶液的颜色依序为何？我看到甲是加上食盐，食盐水是中性，所以它应该呈现的是紫色，而乙呢是加了食醋，就是酸性呢出现的应该是所谓的红色。那丙加小苏打溶于水呈碱性，所以它呈现的应该是所谓的绿色，所以分别应该是紫色、红色跟绿色。所以第十八题问我们说各试管溶液的颜色依序为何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 紫色、红色、绿色。